那一天我们不再夕阳下，看那一点烟雨烧的脸，那一刻往事涌上心头，刹那间我泪如雨下。昨夜我静在淋雨中，望着街对面一动不动，那一刻仿佛回到从前，不由得我已泪流满面。至少有十年我不曾流泪，至少有十首歌给我安慰，现在我会莫名的哭泣。当我想你的时候，至少有十年我不曾流泪，至少有十首歌给我安慰，现在我会莫名的心碎。当我想你的时候，美好的音乐都能够打动人。一般像我们小松很少会让一个曲子如此完整的唱完，我相信你的歌声已然打动了我们梦想观察员和在场的所有的观众。我觉得你那嗓子确实是一挺独特的一个，然后你琴当然弹得很烂，确实是，然后但是呢这不是最重要的，但是我很不喜欢看你穿着矿工衣服。既然是实现梦想的舞台，你就把你梦想中的样子，你作为一个歌手抱着吉他应该穿什么站在这个舞台上，把它做出来。高老师，我能说两句话吗？因为首先我是一名煤矿工人，我穿上这身衣服平时就会和一些个工友啊在业余的时间来进行演唱，也是我们唯一的一个娱乐方式，所以我一定要穿着我平时穿的这一套工作服来站到我这个梦寐以求的这个舞台，我的梦想的地方来进行演唱。能告诉我你为什么想起是唱这首歌？正常来说应该夫妻之间是没有感谢的，但是我真的要特意的去感谢我的太太，因为矿工就是想找个女朋友结婚是相对来说比较难的一件事情。所以说就是说我的老婆没有就嫌弃我学历低啊，或者是没有嫌弃我方方面面。这个概念是不是你的老婆学历比你高？对。高到什么地步？我现在还是在大专就读，她本科毕业已经很多年了。刚才他说了一句话，他说实际上矿工找老婆特别困难，这是特别对的，因为任何一个正常一点的女孩子都觉得这个职业是危险的，高危职业，对，非常危险的。有人告诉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啊，弟弟，就是说，确实的，说相对家庭的幸福指数和感情深度来说，矿工的家庭是最高的。因为我们作为煤矿是一个高危的行业，所以说家里的亲属都是比较惦记的，特别是我的老婆。虽然说他嘴上他不说，但是我能感觉得到，所以我站在这个舞台上为我的老婆演唱这首歌曲。太太来了吗？来了吗？来了。让，哟，哎呀，哎呀，漂亮的太太！哎呀，你看这个太太怎么可以这么漂亮呢？这就是我们小江的魅力呀、啊。那个妹妹，你喜欢你先生什么地方？男人，特别的男人。用我们东北话就是纯爷们儿。而且在我们东北有一句俗话，就是说要不然你扛过枪，要不然你下过井，就是说当过矿工的这种。所以说我感觉我嫁给小雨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一件事情。好，很朴实。小松 yes 还是 no？ yes 还是 no？
看见一对的人相互，我要说 yes。大姐 yes 开始弄。我想说，就是因为你是矿工，所以我要给你。